我们把时间拨回差不多5年前，那时候有乌克兰巧克力大王之称的彼得阿列克谢耶维奇波罗申科，以 54.7% 的选票在提前举行的乌克兰总统选举中成功当选为乌克兰第6任总统。上台后的波罗申科没有让他的支持者失望，迅速开始组织乌克兰脱离俄罗斯控制，向美国和欧洲国家靠拢。要知道，乌克兰一直是俄罗斯应对北约压力的一个缓冲地带，无论是在战略上还是战术上，对于俄罗斯来说都具有相当重要的意义。一旦乌克兰倒戈，西方对于俄罗斯的打击可想而知，并且乌克兰的克里米亚地区还控制着俄军黑海舰队的出海口，对于俄罗斯来说，危机就在旦夕之间。克里米亚美景，国家安全层面任何事情都不得大意，不得马虎。克里姆林宫的主人们，从前苏联一直到今天都深深明白一个道理，那就是重要的战略地区意义巨大。所以为了不让克里米亚这块地区受到基辅的影响，莫斯科直接支持策划了所谓的克里米亚公投。最后的结果大家也都看到了，克里米亚被公投到了俄罗斯。显然俄罗斯在做出这个决定之前是有考虑的，即乌克兰东部的地区本来就倾向于俄罗斯，因此有着反俄倾向的波罗申科上台以后，东部地区的反对声音最大，就是因为这个俄罗斯才放心让公投，最后也就按照预定的那样占领了克里米亚。除了克里米亚之外，其他的州比如卢甘斯克和顿涅茨克也都尝试着要公投，要成为俄罗斯的一部分。记得波罗申科在乌克兰总统就职演讲中曾经这样说到过，我将用全部力量维护乌克兰主权与独立。克里米亚被俄罗斯占领，而这块土地以往是，现在是，将来还会是乌克兰的一部分，所以乌克兰不会放弃对东部地区的主权所求，也就不可避免的和这一地区的亲俄武装势力以及俄罗斯军队进行着战斗。至少在过去的4年时间中，这些地区每天都有人伤亡。从乌克兰国防部近期披露的一份报道来看，为了镇压这些亲俄武装，乌克兰军方已经付出了伤亡大约10000人的代价。在克里米亚的俄军交战的另外一方，俄军和亲俄武装的伤亡也不少。据悉，仅仅从2018年4月份和2018年年底伤亡的俄军和亲俄武装就有差不多1500人。除此之外，乌克兰政府军还摧毁了对方将近30件大型武器装备，击退了至少2000次袭击乌克兰，显然不想再与俄罗斯的对抗中占据下风。即使自己的实力真的差得很远，据塔斯社报道，乌克兰总统波罗申科在近日签署了扩大乌克兰领海的法令。根据这个法令来看，乌克兰的领海范围将会比扩大2倍，达到24海里。这也就是说，未来乌克兰海军可以无限接近俄罗斯控制的可赤海峡大桥。面对乌克兰可能再次强闯克赤海峡，据说俄军高层已经直接给克赤海峡地区的海军基层部队下达指令，如果发现类似情况可以直接开火，不用上报。可以看出俄罗斯的态度也是强硬的，乌克兰是否还有胆子继续挑衅俄罗斯，我们继续关注。历任 WT